嗨，姐妹们，今天吃的是红烧鱼。直接上手，哇！刚才5分钟到了。还有一条。
汤汁不能浪费了。拜拜。一天吃鱼买的太大了。
嗨，姐妹们，今天吃的是红烧鲈鱼，先吃个尾巴。等会慢慢啃。刚才5分钟到了，把它录完。
个鱼头边追剧边烤，拜拜。